我现在给你佛法加持，将我13世的修为全放在你身上，今晚全靠你，知道吗？来吧。好。 随着金身缓缓悬浮半空，降龙13世的修为全部传输完毕。接着他用内力暴力拆解金身，将所有骨骼丢进钵盂里研磨成粉。在得到一大包金粉后，又用毛笔在门上画道家驱邪符箓，想配合大佛法念力一举击败邪神黑罗刹。而巨大黑罗刹朝房内窥视的这一幕，绝对是众多小伙伴们挥之不去的童年阴影。原来就在刚才，降龙下到幽冥鬼界找朱大肠魂魄，被这里的邪神黑罗刹给摆了一道，不仅强行夺走了他的金身，还吸走了朱大肠的魂魄。等降龙失魂落魄的回到国清寺后，供桌上大大小小各路神仙，因为他和邪神交易，纷纷搬东西跑路。正殿上的观音菩萨也在落泪后轰然倒塌成了一片废墟。连你也怪我！你还原！金身丢了，朱大肠死了，就连寺里最看好他的住持都弃他而去。降龙终于明白自己输了，但他不知道的是，这次下界度化3人的过程，其实就是菩萨对他在人间的历练。他为了赢得和众神仙赌局的贪，感觉能轻松度化3人盲目自信的嗔，使用各种法术欺骗伎俩的痴，都在对应小玉、朱大肠以及元霸天身上的贪嗔痴3念。但此时的降龙依旧没能醒悟，认为神仙们在逼他走上绝路。于是他在大街上找到小玉，随后以3炷清香为媒对天起誓。我降龙罗汉，法号祭颠和尚，今天愿娶白小玉为妻，无论前世种种今生何样，此生永不言悔。降龙想以这种方式让小玉从良，但归根究底还是用的欺骗伎俩。就在他违心说着海誓山盟的情话时，手和脚正在逐渐木质化，这是天庭定下的规矩，神仙和凡人结婚就会变成木头。降龙一心想赢，只不过这一次的筹码却赌上了自己的命。而小玉混迹于风月场所多年，立马从降龙眼中发现了欺骗。他知道降龙的神仙身份，也明白了他这是想要度化自己。这种带有目的性的爱，并不是小玉所憧憬的，因为他早已对降龙情根深重，这种施舍的爱令他万念俱灰。于是缓缓拿下发簪。既然你不要我，这一辈子我再也不要什么爱情。不要！我再也不要爱情。我再也不要。小玉以自残的方式，无形中破了天道惩罚，令降龙落了个半人半木的下场。但邪神黑罗刹却没打算放过降龙。9世恶人元霸天被黑罗刹控制，在怡香院杀了7749人，准备以他们的血浸泡降龙金身，这样降龙再也不能聚拢法力，彻底沦为3界中的一个废物。而就在进行最后一步时，降龙跌跌撞撞的赶到，没了任何倚仗的他，终于想到自己还有一票兄弟。先自派人出来！罗汉压顶，天降神助！伏虎一掌恢复了降龙身体，接着将元霸天牢牢控制。可没想到，让凡人一招就能归西的沙包拳头，降龙打了足足有110来下，元霸天却压根一点事都没有。直到发现他胸前有一块黑罗刹皮，降龙这才知道这一切都是黑罗刹的阴谋。当初他横行3界屠戮生灵，被如来佛祖打入幽冥鬼界，法宝权杖封印在国清寺下。如今国清寺的大小神仙纷纷跑路，没了神力庇佑的寺院，黑罗刹就会趁今晚月食之阴之时，重返人间拿回权杖，大开杀戒。而元霸天之所以为其心甘情愿卖命，是为了得到一颗不死之心。当降龙从他体内掏出一个石头时，元霸天才发现老大黑罗刹欺骗了他。所谓的不死心只是一个石头，自己只不过就是一个随意丢弃的棋子。想到即将到来的人间浩劫，竟是因为自己一时贪念而起。这个被贪念缠身的9世恶人，终于幡然醒悟，放下屠刀。下辈子不要再让我做人！这一路走来，要度化的3人全做出了最后选择。降龙也明白以前投机取巧的度化方法是多么可笑，他拒绝跟伏虎返回天庭，连降3级还可以继续做个逍遥神仙的职场潜规则。他选择以自己肉体凡胎，对抗黑罗刹，解除人间这场浩劫。正所谓我不入地狱谁入地狱，降龙这一步才是真正的普度众生。而随后，降龙回到寺庙找到权杖，正好这时天狗10月，黑罗刹也在阴气最重时现身阳间。偌大的国清寺在他身旁显得是那么的迷你小巧，要不是门窗都画有符箓，黑罗刹早就将房间给拆得七零八落。片刻之后，他见硬闯不成，索性一个绕后张开巨口吹进房间，风力堪比10级台风，瞬间就把金粉符箓吹得干干净净。而没了法力保护房间，墙体立马被吹得开始支离破碎。接着黑罗刹大手砸破房顶，朝着他眼中如同袖珍小人一般的降龙抓去。这种单方面的实力碾压，降龙只有逃跑的份。结果黑罗刹这厮不讲武德，锁定了降龙逃跑视野后，在直线上是建屋拆屋，遇桥平桥，所过之处眨眼间沦为一滩废墟。眼看再这样下去也不是办法，
国清寺住持突然出现，在黑罗刹大脚踩下来时，带着降龙转到另外一条小路逃命。师傅，你干嘛来这里啊？我不应该在最危急的关头把你一个人留着，知道我处境危险，你干嘛回来找我？因为我一直最欣赏的人就是你。快走！随后，降龙告诉师傅，金身所剩无几，他打算最后放手一搏，让师傅出去吸引黑罗刹的注意力，他则将剩下粉末打入黑罗刹体内，希望这样能将其制服。可金身耗尽，降龙也会随之消散于天地间。而就在这时，黑罗刹挖土机式的暴力拆屋推到这里，冲击波将两人掀飞在地的同时，住持用嘴护住了所有金粉。在降龙大惊失色的注视下，他愧疚地表示金粉全吞进了自己腹中。师傅，你快点想点办法把金粉拉出来！我长期便秘。话音刚落，黑罗刹的大脚当头踩下，两人急忙用权杖顶住下落之时，眼看下一秒就要被踩成肉饼。师傅这才想起当初自己的蛀牙坏了，借用了金身2颗门牙，于是降龙赶紧让师傅去吸引火力，由他来打出最后的致命一击。我决定使尽浑身解数来收拾你，我好怕哟！嘿，怕了吧？想跪下磕3个响头，我就饶了你。黑罗刹张嘴大笑的同时，也就是最佳的反击时间。降龙手握2颗金牙，如离弦的箭瞬间钻进了黑罗刹体内。师傅终于明白，所谓的终极必杀，竟是降龙以燃烧自己的生命，在黑罗刹体内撕开一道口子。随着金光修为越聚越多，黑罗刹的身体再也承受不住，当即引发了爆炸，身体被撕裂成了无数块石头。而随后住持找到降龙，他已经因为修为全部耗尽，变成了一堆飞灰，慢慢随风消散。阿弥陀佛。至此，降龙和3个度化人都以悲惨收场。见此一幕的众神仙欢呼雀跃，纷纷庆祝这一次他们赢了。降龙不惜神魂俱灭的大爱之举，在他们眼中不过就是一个笑话。可降龙真的输了吗？菩萨让众仙再看凡间3人的结局。当初朱大长不忍心上之人受辱，终于敢于直面内心的自卑，主动和元霸天拼命，临死时还要对方记住自己的大名，这就是他的自我觉醒。而痴念散去后，9世乞丐的宿命也就不复存在。朱大长这一世是个富家公子。国清寺内，面对降龙施舍给的廉价爱情，小玉划破自己脸颊，从良后过上了平凡人的生活，最后看破爱情，放下嗔念，成了真正的豆腐西施。最后是9世恶人元霸天，降龙把石头心还给他时，是他自己醒悟造下的杀孽太重，亲手捏碎那颗梦寐以求的石头心，并且还说下辈子不要再做人，所以轮回畜生道。今世做猪嘛，前途一片光明。整部电影处处都充斥着讽刺，成长的路才是最险恶难走的路，稍不留神就会走差。度化3人组皆是缺乏自信，既得不到爱也不爱自己，导致他们贪嗔吃了9个轮回转世。直到降龙的出现干扰，所有人才重新做出了不一样的选择，得到了自我救赎，改变命运。而天庭虽然少了一个降龙罗汉，但却多了一个降龙尊者。降龙，今天你成为降龙尊者，有什么感想？我想成为一位和平使者，代表天宫向凡间宣扬爱心，让他们明白，只要有爱，哪里都是天堂。